汇丰渣打拿下了首批牌照之后，香港稳定币真正要开始了。很多人看到这个新闻，第一反应大概就是股价。但是如果把这件事儿理解成一条短线题材的消息，那就有点把它看小了。4月10号，香港金管局宣布，根据稳定币条例，向2家机构发出首批稳定币发行人牌照，一家就是汇丰，另外一家呢是 Anchor Point Financial。这家公司的背后是渣打香港、香港电讯和 Animoca Brands 的合资平台。金管局同时披露，首批截止日共收到了36家的实体申请，最后呢，只有这2家拿到了牌照。金管局自己说得很直接，未来即使再发牌照，总数也会维持在非常有限的水平。所以，香港稳定币从第一天开始就是一场高准入、强监管、重资本、重信用的生意。那为什么最后会是汇丰和渣打这类机构先拿到牌照？因为香港这次想要的不是炒出稳定币的概念，而是先把稳定币做成一项可以被信任的金融基础设施。香港的这套框架从立法的时候就很明确，稳定币发行人必须满足储备资产管理、赎回、反洗钱、风险管理、披露、审计等一套的整体要求。稳定币持有人必须能够按照面值赎回，客户资产要妥善隔离，储备机制要稳健。金管局后续发布的文件也在强调，储备资产应该以高信用质量、短久期资产为主，并且要求持续监管。这套制度的核心不是让你发一个币，而是你在发一种随时可能被当成支付和结算工具使用的准金融产品。那既然如此，香港当然会优先选择谁呢？肯定不是那些讲 Web3 营销故事的，不是那些会做社区营销的，而是要让市场相信这个东西真的能兑回来，真的能被好好的管住，不会突然爆雷。所以呢，首批牌照最后落在了汇丰和渣打系的手里。因为在港元体系里，汇丰和渣打本身就具有天然的信用优势，而 Anchor Point 这条线呢，早在2024年就已经进入了香港金管局稳定币发行人沙盒，做了很长时间的测试。过去几年，全球稳定币市场最大的教训之一，就是稳定这2个字不能只写在白皮书里。2022年的 Terra 崩盘，算法稳定币在短时间内几乎归零，冲垮的不只是一个项目，而是整轮市场对稳定币到底稳不稳的信任基础。香港这次的制度设计明显就是冲着这个教训来的，要把储备、赎回、审计、托管、AML 这些最核心的环节先锁死，再谈创新。所以香港金管局反复强调的不是快，而是稳。它要的是一个风险可控、能够进入主流金融体系的稳定币生态，而不是一轮靠套利和高收益故事堆起来的泡沫。这也是为什么这次发牌照的象征意义很大，因为它等于在告诉全世界的市场，香港要做的不是另外一个野蛮生长的加密币圈，而是一个银行可以参与、机构可以使用、监管可以持续盯住的法币稳定币市场。而这件事情真正值得关注的不是炒币，而是港元清算权的延伸。如果你认真看金管局对2家持牌机构的业务规划，你会发现香港给出的使用场景非常的明确，包括跨境支付、本地支付、代币化资产交易结算，以及可编程支付、供应链融资等创新用力。这说明香港想做的不是单纯的一个数字资产的品种，它想做的是让港元在链上世界当中拥有合规结算的能力。这背后的战略意义非常重大。因为稳定币真正有价值的地方，不是它的币价稳定，而是它能不能成为一种可信的结算媒介。一旦成为结算媒介，它会往3个方向延伸。第一呢，就是跨境贸易和跨境支付；第二 ，RWA 和代币化资产交易的清算；第三，机构托管、链上抵押、流动性管理等更深的金融基础设施。也就是说，未来真正重要的是谁先把港元稳定币背后的真实结算网络和使用场景给搭建出来。现在全球稳定币的竞争，表面上看是产品的竞争，但是深一层是规则的竞争。美国那边呢 ，USDT 和 USDC 已经把美元稳定币的市场做得很大了。到2026年，全球稳定币总市值已经接近2700亿美元。这个市场如果继续扩大，而香港还停留在讨论的阶段，那最后的链上结算、链上交易、链上金融，天然会被美元稳定币吃掉更多的份额。所以香港现在发牌是在抢一个位置，
未来当稳定币真正进入主流的支付清算、RWA 和机构金融领域的时候，香港能不能拿到规则制定权和节点的位置，这才是最核心的问题。因为一旦未来链上世界当中大量的结算都要靠稳定币完成，那谁能发、谁能管、谁能清算、谁能接入银行体系，就不再只是技术问题了，而是金融基础设施的话语权问题。那么对投资者来说，这是不是意味着现在可以投资相关的资产了呢？我觉得牌照颁发是大事儿，框架也确实很硬，但是这也不等于说所有和稳定币沾边的股票概念平台都会变成长期的赢家，因为从现在到真正跑出业务，还有几道门槛没过。第一呢，是正式推出的时间。金管局已经说了，2家持牌机构在正式上线前，还要完成系统测试、风控安排、人力配置等准备工作。预计合规稳定币可能会在今年年中到下半年推出。第二是真实的场景能不能跑起来，牌照只是准入而不是盈利，稳定币能不能在跨境支付、企业结算、代币化资产结算里面形成规模，才决定了这件事儿到底是制度突破还是新闻热度。第三就是市场接受度和后续的牌照节奏。金管局明确说过，后续是否继续发放牌照，什么时候发放牌照，仍然会保持开放而审慎的态度。而且呢，即使增加，也是总数非常有限的。所以我觉得更准确的理解是，这次香港稳定币的生意终于开始进入能做实操验证的阶段了。如果这一套跑通了，那未来港元稳定币最重要的意义还不在币，而在于结算权。而结算权这件事儿，从来都不是小事儿。我是苏涵，我们下期见。